Hello，大家好，我金翔。现在我手上拿的这个筐呢，就是一个普通的水果筐。那么上次买了15个，30块钱，也就是说一个2块钱，就是为了给粉丝发鸽子方便一点，因为发快递嘛，给他们发那个主动托运也不是特别的合适，因为价格比较高，200到500。然后这个筐呢还是比较合适。上次拍了一个开箱的视频，他们说叫什么天落筐还是什么筐，就是一些天落鸟的商家常用这种筐发那个卖出去的鸽子吧。一般呢就是选择快递，因为快递的这个收费比那个宠物托运的要便宜，比那个航空，对吧？大巴车比这些都要便宜，所以呢这个就是一些商家比较常用。那么今天呢就用这个筐先去把油菜花的那只雌给它发出去，不让它等太着急了。那么这只雌呢还是一只比较不错的雌鸽。只不过呢，它的年龄稍微大了一点，现在有8岁了，12年的鸽子。本来我发的时候准备把这个足环给剪了的，后来一想显得特别的小气。那么这个鸽子的原始血统书呢，就不一块给它发过去了。那么这种水果筐它有一个好处，就是两边都有2个这样的孔，直接把这个细的铁丝穿在里面，就可以把这个筐的这个顶给封住。到了快递公司那边，它会打包一个编织袋，就像我上次拍的那个开箱视频一样。其实这种开箱视频特别好拍，就像我现在拍的这样。发快递的话，价格会比较便宜，但是快递那边发的话，它不包这个成活率的，不包成活率，所以发过去死活他们是不管赔的。反正呢，就现在给他发过去，现在是活蹦乱跳。因为是送给粉丝的嘛，所以保证它是活的。但是岛那边死活，这个我也管不了了。快递公司那边呢也是不管赔的。之前那个地址没了，那手机号不一样。之前地址没有了，谁的？你的吗？嗯。你的没有了，没关系，重填一下。你扫进去了没？在另一台设备上登录，可以操作，则密码可能已泄露。简易他们那边去弄，因为这个像从国外发的话，6个月之内没有疫情爆发的地方，这个疫情呢当然不是新冠状，就是像新陈疫、禽流感这一类。不过发那个宠物托运有一个好处就是像这种你就不用去管，然后呢跟他们签一个就是免赔的一个协议，快递公司签一个免赔的协议，就是说这个比较坑，不像你发其他东西可以买那个用风险，像这个呢。就签那个死亡免赔的一个协议，所以呢，这个快递虽然是便宜的，但是没有保障。